好，第6个知识点，我们讲这个金融期权啊。先来看一下这个金融期权的定义。期权又被称之为叫做选择权，前面我们讲过了，它是约定买方有权在将来的某一时间以特定的价格买入卖出标的物，包括期货合约的标准化或者是非标准化的合约。前面是不是出过这个概念了？我已经给大家讲过了，一轮讲的是跟理线买股票，一轮讲的是我们买卖矿泉水啊。好了，然后金融期权的话，就是指你这个期权的标的物是什么？是金融变量或者是金融工具啊。期权的特质，交易实际上是一种什么？单方面的有偿让渡啊。这边我要解释一下，这个单方面的有偿让渡是在我们单选题里面也会出的啊。什么叫单方面有偿让渡？我作为期权的买方，我是不是花了权利金了？这个权利金叫什么？叫做有偿。哎，我花钱了买这个权利叫有偿。那么什么叫做单边让渡？就是说我花钱了，卖方拿钱了，卖方就把这个权利怎么样给到了我，我可以任意行使买或者是不买，卖或者是不卖的这个权利。这个权利谁给我的？卖方给我的，因为卖方收了我的钱，所以权利从卖方转移到了买方，这个叫什么？单边的有偿让渡啊。来，期权的买方支付一定的期权费为代价，拥有了这个权利，这个叫有偿。但不承担必须买进或卖出的义务，这个刚才我们讲过了，想行使权利就行使权利，不想行使就不行使。期权的卖方在收取了一定数量的期权费以后，在一定的期限内必须无条件服从买方的选择，并履行成交时的一个承诺。所以它其实就是权利的转移啊。单方面有偿让渡，让渡的是什么？让渡的是权利。好，金融期货和金融期权的区别，来看一下啊。金融期货从基础资产来看，可以作为期权交易的金融工具，但是未必可以做期货的这个交易。而金融期权的话呢，能够做期货交易的金融工具都可以做期权交易啊。所以说，能做股票期货就能做股票期权，能做股指期货就能够做股指期权。但是我们只有期货期权，没有期权期货啊。就期权不能作为期货的标的物，但期货可以做期权的标的物啊。然后呢，权利义务的对称性，这个我们也讲了。期货买卖双方，既然大家签的是一个标准化的合同，你是买方，我是卖方，我们双方都要有什么权利义务的。而期权的话呢，买方只有权利没有义务，卖方只有义务没有权利。刚才是不是讲过了啊？买方买入的是一个权利，行不行使这个权利由买方自己来定，卖方是不能够去强求的。但是买方要行使权利的时候，卖方是不能拒绝的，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它是单方面的让渡啊。然后保证金，双方都要交保证金，因为双方都有义务。当双方的某一方不履行这个义务的时候，就会产生违约的风险，所以双方都要交保证金的。而期权的话呢，买方因为没有义务，所以买方不需要交保证金，不存在买方违约的问题。但是卖方的话呢，他只有义务没有权利，也就是买方要行权的时候，卖方必须配合。我想要行使买这个矿泉水的时候，卖方必须把这个矿泉水卖给我的，如果他不卖给我的，他就违约了。那怎么控制他不违约呢？他要交保证金。所以记住啊，只有卖方要交保证金，买方是不交的。现金流转，金融期货是逐日结算制度。逐日结算制度是不是刚才我们讲的每日无负债的结算，每天都计算一次盈亏，盈利了钱划到你账户上，亏损了从你账户上把钱划出来，所以它是逐日结算，每天都有现金流转的。而金融期权的话呢，只有在履约的时候，只有我行权真的去买矿泉水或者真的去卖矿泉水的时候，我才会有付钱或者收钱的这么一个动作啊。所以只在你行权的时候才会什么？才会有现金流转。盈亏特点，金融期货它的买卖双方盈亏都是无限的，而金融期权的话呢，买方的盈利是无限的，卖方的亏损是有限的啊。买方的盈利是无限的，亏损是有限的，卖方的盈利是有限的，它的亏损是无限的。那这边这个比较拗口啊。好了，那我还是拿这瓶矿泉水为例，啊。
5块，我现在买入了这个权利啊，李现卖给我的，好不好？李现把这个权利卖给我的啊，是个什么权利呢？以2块钱买这瓶矿泉水，是不是？好，那这瓶矿泉水如果在市场上价格是5块钱，我就从李现手里面2块钱把这瓶矿泉水买下来，5块钱在市场上卖掉，我是不是赚3块钱？李现能拒绝吗？不能拒绝的，因为权利他已经卖给我了，他必须听我的。好，这瓶矿泉水在市场上面卖200万，那是不是我也从李现手上2块钱把这个矿泉水买进来，200万在市场上面卖出去？这瓶矿泉水在市场上面卖2个亿，那是不是也得我从李现手上2块钱买进来，2个亿卖到市场上去？因为2块钱卖给我这件事情是我们2个事先已经定好的了，他在市场上卖多少价跟你没有关系，跟我的盈利有关。所以理论上这个矿泉水价格卖到价格越高，作为我买方来讲的话，我期权的买方来讲啊，我是不是赚的我就越多啊？所以我买方的盈利是什么？无限的。那我买方盈利是无限的，这个盈利从哪里来啊？不就是你给我的吗？相当于是如果是200万一瓶，我把200万一瓶的这个矿泉水拿到市场上面去卖掉了，从李现手上2块钱买进来，从市场上卖掉了，我赚了那么多的钱。那对于李现来讲的话，他的亏损就是他2块钱的价格卖给了我一个值200万的东西啊，他把一个值200万的东西就2块钱卖给了我，他是不是亏了嘛？所以我的盈利就是他的亏损了啊。所以买方的盈利是无限的，卖方的亏损是无限的，但买方的亏损是有限的，买方最多是付了个什么权利金，我给李现付了一笔权利金，也叫期权费嘛，才买了这个权利嘛。如果行权对我来讲是不划算的，那我最多就把这个权利金浪费掉了，我就不行使权利金就浪费掉了。所以我最大的亏损，买方最大的亏损就是那个权利金，而对于李现来讲，他最大的盈利就是那个权利金了。好了，所以盈亏啊，它是不一样的。好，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套期保值的效果。金融期货更有效也更便宜。期货的话，你只要交保证金就可以了，然后剩下来就是交一些交易的手续费啊，交易手续费相对来讲是比较低的。而期权的话呢，你要交保证金的，不管啊不是保证金，你要交期权费的，就不管你是盈利还是亏损，反正这个期权费，你的成本就是你的成本啊，期权费就是你的成本。好了。所以这个期权费的这个成本会比你的交易手续费要来的高啊，所以我们讲究金融期货的它的这个方式是更便宜而且更有效。但是期权有一个好处，就是不放弃有利变动可以获得的收益，这个是对期权来讲的。这里我解释一下啊，好，现在市场上大豆的这个价格是3000元每吨，这个是在现货市场上，对吧？我在期货市场上。大豆是我的原材料，我是生产豆油的，我还是以这个为例啊，做套期保值，还是以这个为例啊。然后现在3000元每吨，我3个月以后我想要买大豆，我担心3个月以后大豆的价格上涨，我买的大豆怎么样？亏了是吧？好，然后呢，当时的期货的价格就当前的期货价格是3100元每吨啊，那我就在期货市场上面买入大豆期货的合约。一旦这个现货的大豆价格真的上涨了，对我来讲，上涨的部分是不是就是成本增加了啊？而对于期货来讲的话呢，它的价格也会跟着它一起上涨啊，也会跟着它一起上涨。好，3100元每吨，价格再上涨了，假设上涨到了这个3200元每吨，它也涨，那么它亏了，我的成本是增加了吗？价格上涨的话，是不是我买的价格更高了？它的成本是增加了，但对期货来讲，它的合约价格上涨了，我把合约卖掉，更高的价格卖掉，我在期货市场上是不是盈利了？盈利的部分是不是去弥补这个亏损啊？我拿盈利的部分去弥补亏损，这个是不是之前我们讲的套期保值？但你有没有考虑过另外一个情况，就是你预判它价格会上涨，最后没有上涨，它下跌了。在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做另外一个动作，我们可以做哪个动作呢？就是可以以比如说3100元每吨的价格去买入一个看涨期权，也就是说，只要价格超过3100元每吨，我都可以按照3100元的这个价格去购买大豆，是不是这个权利？期权是不是就这么一个权利吗？
只要价格超过3100元每吨，我都可以按照3100元每吨的价格去买这个大豆。好了，那我们现在看，你有没有一种可能，你担心它的价格上涨，你在期货市场上做了买入动作，可是它的价格万一没有上涨，它的价格下跌了呢？跌到了2700元每吨。好了，你这边的话卖出，它跌，它是不是也会跟着跌嘛？它跌到了2850元每吨，是不是下跌了？下跌完了以后，本来我是想3000元每吨买的。3个月以后，我担心它价格上涨，可是实际上3个月以后它的价格下跌了，我的成本是不是下跌了300元每吨？哎，我现货市场我还赚了，赚了以后，可是我会发现说我的期货市场2850元每吨，期货市场上买的是3100，卖的是2850，期货市场是不是亏了？所以亏的这个部分是不是稀释了你盈利的部分了？因此套期保值保的是这么一个值，当价格如果朝着有利方向变动的时候，你是享受不到的，因为期货市场上会出现亏损来反噬你的这部分盈利的。但是期权就不一样，期权的话呢，我这个期权如果价格涨到了3800，我仍然以3100元每吨去买行权，但是如果价格跌到了2700元，这个期权我放弃，可以吧？权利我放弃了，我就市场上2700元每吨去买了，哎，我就享受了这个300元每吨的这个成本的这个下跌给我带来的好处。好，那最多我这边损失了一个什么？损失了一个权利金，但我损失的这个权利金肯定会小很多。所以我们讲了，期权它是什么？不放弃有利变动可获得的收益就是这个道理。好，我们来看一下金融期权的分类啊。按照这个选择权的这个性质来分的话呢，我们可以把它分为认购期权和认沽期权。认购就是买方预期价格会涨，我们就买入，我们就做这个认购期权。认购就是买的意思嘛，是个买权嘛。预期未来价格会涨，我就买嘛。认沽的话呢，就是预期未来价格会跌，我就卖认购期权的话也被称之为看涨期权。看涨的话呢，就是买方有在约定的这个期限内按照价格买入数量的这个金融工具的权利。认沽又叫做看跌期权，买方有权利卖出一定数量的工具的这个权利。这两个在多选题的辩错题里面会考的以下说法正确的有，错误的有，这个是个核心的知识点。核心知识点他会跟你讲说，看涨期权，期权的买方有权利买入；看涨期权，期权的买方有权利卖出；看跌期权，这个指的是买方有权利买入。看跌期权指的是买方有权利卖出，他考着给你4个选项，你怎么选？还有一种考法就是说，如果买方预期未来价格会下跌，他应该怎么办？ A 买入看涨， B 卖出看涨， C 买入看跌， D 卖出看跌，给你4个选项让你去选所以你预期未来价格下跌，他首先应该做的是买入。买入一个什么权利？买入一个卖出的权利。会跌你可不就得卖吗？是不是？事先锁定卖出的这个价格这个卖出权就相当于是我可以按照5块钱去卖出某只股票，这是个权利以5块钱去卖出某一只股票，这是一个权利。好了，那我现在投资，我现在这个交易者买方花了钱买入了这个权利，买入这个权利以后的话呢，他就有权以5块钱的价格去卖所以第一个买入和第二个买入是不一样的这个买卖指的是什么？买卖期权，买卖这个权利的买卖。而这个买卖指的是什么？按照标的物的按照这个执行的这个价格，约定的价格去买卖某个标的物的这个权利所以一个买卖的是期权，一个买卖的是标的物，这完全是2个概念好，如果你预判买方预期未来会价格下跌，或者买方预期未来价格会上涨，既然是买方，你不用管，它都是买。如果会下跌，买入看跌；如果预期会上涨，买入看涨就行了趴跌就买看跌，趴涨就买看涨好了，按照合约所规定的履约时间，我们分为欧式的、美式的和修正的这个美式的那么具体是什么概念呢？就类似于说我这张期权，其实你把它看成是一张券好了，比如说看成是一张优惠券好了，这张优惠券即日起到到期日都能够行使的，我们叫美式的。
在只有到期日可以行使的，我们叫欧式的；在到期日前每周一到每周三可以行使的，我们叫什么？叫做修正的美式的啊。修正美式也就是说叫百慕大式或者是大西洋期权，可以在期权到期日之前一系列规定的日期内去执行。一系列，那是不是周一到周三可以吧？周一到周四可以吗？可以啊。然后呢，按照金融期权基础资产的性质来分，有股权类的、利率类的、货币类的，然后金融期货期权、互换类的，还有奇异型期权。这边会考什么？会考奇异型期权。奇异型期权它会给你考什么呢？它会给你后面的那个解释，然后问你这是什么类型的期权。比如说，合约具有2种基础资产，可以选择择优执行的其中一种是什么期权 ？A. 任选 B. 百慕大 C. 障碍期权 D. 平均期权。那你肯定会选任选期权嘛？择优这是选择嘛，所以叫任选期权。你文字你和这个名字完全可以对应上的啊。对行权设置一定条件的，请问这是什么期权？任选期权、百慕大期权、障碍期权、平均期权。那设定一定条件的，那肯定是什么？障碍期权。这个虽然会考，但是大家不用懂它的定义，根本不知道它是什么玩意儿，你通过语文你都能给它判断出来啊。这边考的是一个对应的一个关系啊。好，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金融期权的主要的风险的指标。这里的风险指标大家肯定是记不清楚的啊，这么多的内容肯定是记不清楚了。我们考试只考一个题目，就是德尔塔值认购为正，认沽为负。认购就是买，认沽就是什么？就是卖。考最多的就是这个德尔塔值。以下说法正确的有，正确的是啊，以下说法正确的是德尔塔值为正啊，德尔塔值认购期权德尔塔值是正的，然后呢认沽期权这个德尔塔值是负的。只要出现了这2个说法呢，就是正确的啊，所以我们叫德尔塔值认购为正，认沽为负就行了。你只要记得这个口诀，别的你什么都不用管。认购就是买嘛，买就是正，卖就是负啊，记住这一个口诀就行。好，我国的主要的期权品种，我国主要期权品种的话呢，包括了2份 ETF 期权和2份股指期权。好，注意啊，这里面考的东西开始多了啊。ETF 期权它是在证券交易所交易的，为什么 ？ETF 对应的是什么？对应的是基金，是不是？好，既然它对应的是这个基金啊，这个基金是在哪里的 ？ETF 在哪里去交易的？是不是在交易所去进行交易的？好，所以你涉及到的 ETF 的期权就在交易所，50的 ETF 是在上交所。这个沪深300的 ETF 期权是在什么？是在深交所，它不在期货交易所啊，它不在期货交易所，它在什么？它在证券交易所的 ETF 期权啊。上市品种分为认购和认沽，就是买权和卖权，这都有啊。然后考的最多的是这个合约的月份，当月、下月和随后2个季月，2+2。然后呢，股指期权。股票指数期权，它最后行权的时候是用什么行权的？它行权的话是用什么交割的啊？股指期权它是用这个叫现金交割的，因为指数点位嘛，点位就是只能用现金交割的，所以现金交割的话，这个期权是在期货交易所，分为看涨和看跌，看涨就是认购，看跌就是认沽，是一样的啊。它采用现金交割的方式，但是它在金融期货交易所，它的这个合约月份是当月、下月、下2个月和随后3个季月，它是3+3的。好了，题目如果问你这边最容易出的那个题目是什么？最容易出的那个题目是叫沪深300股指期权，它的合约的月份有哪些啊 ？A. 当月 B. 下2个当月下月 C. 随后3个季月啊，然后的话呢 D. 下2个月啊，所以你记得要么就是2+2。要么就是3+3，是吧？要么就是当月下月。如果说是当月选 A 和选 B 的，如果选 A 和选 B 的，
当月和下月的，那一定有什么？一定有随后2个季月，因为是2+2嘛。我选项里面有2+2吗？没有。选项里面没有2+2的话，证明我这个思路是错的。那我就是应该选择什么？3+3。当我选择3+3的时候，是单月、下2个月以及随后3个季月。好，我这样的组合我能够组合对，所以这道题目选的就是 AC 档啊。所以因此你记住啊，你自己去凑数字，能凑出来一套2+2，或者是能凑出来一套3+3的。如果你能记住是股指是这个3+3，ETF 是2+2，那是最好的。因为老容易就在这个地方给你去混那个2+2和3+3了，非常容易给你混的啊。这边一定要注意，这是个核心的一个考点啊，其他都不重要。好，参与上交所的期权交易要符合的条件，在资产要求这一块，时间段，申请开户前20个交易日，日均托管的证券市值和资金账户可用的余额啊，或者不，就是这个里面不包括融资融券融入的证券啊。数额要求的话，个人是不低于50万元，普通机构要求是不低于100万元，同时机构还要求净资产不低于人民币100万元。啊，考的最多的是这个个人，也就是说，你个人要参与上交所期权交易的话，你开通前20个交易日，你的日均托管的证券市值和资金账户可用的余额加在一起，是必须要达到50万元以上，你才能够去做期权的，不是谁都能够做期权的啊。好，下列的个人经验是2选1啊，对于个人来讲是2选1。指定交易在证券公司6个月以上，并具备融资融券业务参与资格或具备金融期货交易的经历。指定交易在证券公司6个月以上啊。指定交易是什么？在某一家证券公司开户交易6个月以上的，上海证券交易所是不是指定交易的嘛？以上，并且融资融券业务参与资格，或者是有金融期货交易的经历。你要么有融资融券业务的交易的资格，你要么有金融期货交易的经历。在期货公司开户6个月以上，并且有金融期货交易的经历，这2个条件你任选一个。总之，你的交易的经验要6个月以上，或者说你有金融期货交易的经历，或者你有融资融券交易的业务的经历。上海交易所引入了做市商制度，做市商分为主做市商和一般做市商。主做市商提供的服务向投资者提供双边持续的报价。做市商是谁啊？小黄牛呀，小黄牛啊，他自己报买价，自己报卖价，就是这样啊。做市商在期权这个品类上面可以双边去进行报价啊，而且是持续报价，给投资者提供什么双边的回应的报价。交易所规定或者是做市商协议约定的其他的业务的方式，但是在这边的话呢，我没有见到过考题，我也没有见到过考题，所以大家了解就行。好，第11个场外期权。场外期权的话呢，证券公司场外期权业务指的是证券公司在机构间的市场。机构间的市场是什么？是它的这个叫机构间的市场，是它的那个叫什么？批发市场是吧？批发市场，或者在柜台，柜台是它的什么市场？零售市场啊。根据交易对手达成的协议，与交易对手直接开展的期权的这个交易啊。证券公司和交易对手在柜台啊，根据交易对手达成协议和交易对手直接开展的期权交易，以前很火啊。场外期权的业务2013年开始试点，合约的主要标的有什么呢？沪深300、中证500、上证50为主的，还有 A 股个股、黄金这个期现货，还有部分境外的标的啊。并独没有原油期货啊，原油这块期现货是没有的啊，其他的这些品类都有。原来我有一个老同事啊，在大概5、6年前，6年前了啊，我们一起吃了一个饭。我们作为同事的时候是10几年前了啊。09年的时候做的09年，对，09年的时候我们做的这个同事。然后那天我们吃饭的时候就在聊这个场外期权的业务，他们当时给投资者开了很多的一些报告会，然后呢就是拉这些投资者去做这个场外的这个期权业务，当时做的是如火如荼，但是后来有一段时间他说好像因为监管的这个问题比较严格
啊，投资者对期权这个东西的理解实在是太难了。你通过我今天讲期权，你都觉得这里面的东西好多，对不对？更不用说投资者怎么能把它理解明白啊？好，后来有一段时间监管因为就是大家弄得有点多啊，量弄得有点大，好像有点失控了，然后就把这个东西暂时给你关闭了一段时间。好，那大家能记住啊，就能记住的一个点就是什么呢？就是沪深300、中证500、上证50。A 股、个股、黄金期现货、部分境外的标的，这些是场外期权的对应标的物，只要记住没有原油期现货就行。好，与场内期权相比较，它的合约是非标准化的，交易品种是多样的，形式是灵活的，规模会巨大。场外的规模更大，形式更灵活，品种更多样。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它受的监管，场外受到的监管比场内的要小啊。交易对手都是机构化的，个人他不做，都机构化的，机构兼市场，流动性风险和信用风险就会比较大，场外市场的风险比场内市场的这个风险要大很多，两之间去进行这个交易的，很多是你们双方自己去进行协商的，对不对？好，那么这一节的话呢，我们给同学们先讲到这边，我们先休息一下。